尊敬的来宾们，欢迎参加全国牡丹大会。哎，就是他了，传说中的牡丹花王。啊，让我带你回家。可真好看啊！是啊。啊！救命啊！牡丹花吃人了！糊涂老师，这是在练什么神功？作画。没想到砍糊涂老师还有这么一手，看看这架势，这气派，挥毫泼墨，颇有艺术家风范。砍糊涂老师，您画的这是什么呀？唯有牡丹真国色，花开时节动京城。画的是京城。是牡丹。来任务了。探测到失踪的书灵，探测到失踪的书灵。救命啊！牡丹花吃人了！神奇小队，集合完毕，开始变身。出发！到达异常地区，飞船准备降落。还是我的爆米花又好看又好吃。牡丹花有很多珍贵品种，吃很多桶爆米花呢。哇，那我一定会像保护爆米花一样保护牡丹花的。你们等等我呀。被困的游客到底在哪儿啊？天天，你轻点，花都让你碰倒了。楚灵，你快出来呀。天天，书灵在你一点钟方向的花苞上。看我的！书灵，我来了！这可难不倒我们天天。找到被困的游客了！小雨、大海、天天和游客在这里。你戴牡丹花真好看呀！笑够了没有啊？还不快想想办法！是树灵。抓到树林就可以救你们出来了。
无敌防御盾。小胖，我只是想保护牡丹花。啊，小心！这下好了，都困住了。任务进展的还顺利吗？凯糊涂老师，我们需要你的帮助。如果遇到困难，你就翻翻书，翻翻。开启传输。这是金属探测仪，这能有什么用啊？书灵又不是金属的。嘿嘿，有时候事情可不是你看到的那么简单。这里怎么会有一把剪刀啊？这怎么还有一个背包啊？小朋友，那个背包是我的。拾金不昧是美德，里面没有装任何不好的东西，请还给我吧。啊，好的。不卡不卡。你这个背包可够沉的。终于解脱了，牡丹花王是我的了。原来你是偷牡丹花的。卡不卡，你竟敢打牡丹花王的主意，我不会放过你的。不卡不卡，不卡。无敌防御盾。大海，快报警。好，别跑。我是真正的护花使者。树灵，树灵，跟我回家。不傻不傻。天地玄黄，宇宙洪荒，树灵归位，万物如常。还在画呀？